等于说过去的六个棒次当中啊，是有被打了四支的。这个球出棒，结果在二垒方向，二垒手接球之后，哇！从动作就可以看得出郭彦文的无奈，没有办法抓跑者，只能传一垒，刺杀了打击的张建明，形成一人出局。可惜啊，因为这个球是个高弹跳，虽然郭彦文他第一时间他冲出来的起跑做得很好，但是也不要忘了，以一垒上的跑者陈凯伦他也是有一定的速度在，所以这个球感觉要形成双杀，他是比较困难一点。